脸妹带您看明星，金喜善。如同灰姑娘的水晶鞋，能从拿到入场券的闺女中检索出唯一。美女中的公主面也有残酷的检验标准，贴头皮中分且不允许披散就是其中之一。五支砒霜，比之蜜糖。于金喜善而言，类似这样的发型反而最能凸显其一骑绝尘的天赋。她的头颅说是万里挑一也不为过，后脑勺华贵饱满，又不像西方人那样前屈，而是圆润的由后往前轻轻包裹住一枚纤长鹅蛋式的小脸。恰巧五官也是本本分分，和光同尘，不走欧式高光阴影路线，因为那样会破坏她得天独厚的平滑古典。其实很多人不明白，放在当下审美中，她乖顺的略显平坦的侧颜才恰好是其几十年间无可复制的经典。额结节翘，眼尾斜，内眼角勾，海鸥线飞，这一波精致已游走于冷艳边缘。神来之笔，明媚的双眼皮簇拥着活泼热烈的眼眸，刹那间霁日光风，被这样明媚灿烂的眸光投射，温润面颊带来的软糯质感会被无限放大。刁钻如我也不忍追究其本就没有尖锐古典的颜面中造物主精心雕琢过的清冽痕迹，细节带来的冷感不过是令其脱离平凡的温婉甜美，增添其真静高贵，故而十分耐看。